麻辣牛骨髓。今天做的太入味儿了。今天做的是嘎嘎香啊，拜拜。Hello， 姐妹们，牛骨髓。今天这个牛骨髓，我得拿这个大勺啊，辣椒油稍微放一点。哇，看，太香了。好烫，真的超级香。哦，这个筋我咬不动，不是煮的特别烂，试试看。不行，咬不动。哇，这个也是满满的骨髓。
这个喝油，牛骨髓，牛骨髓，
牛骨髓。牛骨髓上头神器呀，看这一口啊，这可不是鸡蛋糕啊，别瞎讲了。又腻又烫，吃了一次不想第二次的。哎呀！
牛骨髓，好久没吃了，刚出锅了。这应该是一头大黄牛。挺膻的这个。这里头带骨头渣子的呢，像馅儿似的那骨头。嗯，全是碎骨头呢，像网似的。最后这一块有点给我吃顶了，该咋吃咋的，腻着了。哎呀。